手把手祷告手，哇，好漂亮的喷水池啊！但我们知道吗？这喷水池，它永流不止，但它却不是一个活泉，对吧？它是一个循环的。亲爱的大家，其实从这个活泉我们想到音乐牧师有一个经验，就是我们会发现，在我们生命里面，生活里面，总觉得这个活泉是永流不绝。我们很希望我们找到那个活泉，对不对？不管是在财务，不管是在我们的创意上面，但许多的时候，好像不是这样，永流不止息的，会枯竭的，是吗？尤其我的朋友是创作的，不管音乐的，或者是在其他的这个有关创意的，总觉得会有这个枯竭的时候。其实不管是什么地方，全世界什么样的人种的人，我总是会觉得人生有时候是空虚的那我们想这个圣经里面其实早就已经告诉我们，耶稣说凡喝这水的还要再渴，但是喝我所赐的水永不再口渴，因为神所赐的这个水要在我们里面，要成为那活泉，永流不息直到永远我们要有这种活泉吗？不管在哪一方面没有枯竭的时候，就很像天空一样。我们人再高就不会比天还高，对吧？好不好？我们来分享一件事你有今天从神来的不管创意或者是我们所有的一切从神而来的，我们献上感谢代祷。我需要神赐给我这个涌泉的生命涌泉的事情，让我能够解决目前的困境好不好？我们家庭曾经经历什么是在我们生命中呢？涌泉永流不止息的这个美好的事件呢？我们一起来分享。手牵手，祈祷的手。